小牛奥利。瞧瞧，今天是小牛奥利的生日。爸爸妈妈，凯蒂，奇怪，怎么今天大家都不在家啊？今天可是我的生日啊。奥利，奥利，是在叫我吗？你的蛋糕和妹妹都被我抢走了，想要过生日就来打败我吧。可恶的巫师，我一定会把你打倒。真是巧了，没想到碰到了这么有意思的事。让我来加入你们吧。好险啊，得趁他醒来之前赶紧跑。奥利差不多该到这里来了。啊，来了。嘿，看看我的。嘿嘿。嘿。发现一只落单的小牛，嘿嘿，你跑不掉了。不会吧，又来。哈哈哈哈哈哈，这也太赖皮了吧。哈哈哈哈，被我抓住，你的生日蛋糕可就没了哟。哈哈哈哈。哦，看来已经到地方了，我的任务完成了。这么好玩的事怎么能不带我一个呢？哦，我来找你们啦，小牛们。终于安全了，我等你好久了。你的妹妹被我关进地牢里了，想要救她的话，需要选择一个正确的蛋糕吃下，吃错的话，你就会变成小猪。我知道了，肯定是带蝴蝶结的这个蛋糕。正好我有点饿了，那我不客气了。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一会儿你也会变成这样。那个玩偶难道是爸爸吗？奥利，你没事吧？在这之前，
这两块蛋糕我就收下了。我记得有一块蛋糕不能吃。魔法解除了。巫师变成小猪了。嘿嘿，别忘了点赞和关注哦。